新形象。什么新形象？是新气象，好无？这个小可哦，真正是文笔记连票都较歹。李白，嗨，李宝娜，找我做到这么着急，是什么重要代志哦？高空，你怎转来啊？我是要问你，你刚才阮阿姨当外下，伊人伫倒？你是讲蔡韵如伊妈妈？是啊。你要说蔡韵如伊妈妈，你唔着去问伊，还是讲问伊的未婚夫江宏杰？你才会问我？哎呀，你根本就是明知故问嘛，不就是问伊两人问袂着，唔才想讲找你来问。唔知伊最近是夫妻，甲阮阿姨送去倒一间病院啊？无得看吼，因真友好，这位陈女士吼送去一个好山好水的好所在静养，还是讲迄种背山面海的小别墅。Coco， 你莫甲我吓惊！你即摆意思是讲，因两人真有可能甲伊处理掉啊？两人即摆藏伫灵骨塔内底啊？李宝娜，你的想象力哦，真正是侪甲伤超过啊呢！你男朋友写小说一定要为你家得到足侪灵感。我拜托你，即摆甲我讲声笑啊，好无？我无迄个心情啦。是讲，这年迄个古仔，伊有讲你真正有去阮阿姨收养的所在呢。我有想要知影你去遐创啥啦？啊，毋过我拜托你，若是知影阮阿姨人伫倒，你请你甲我讲好无？确实啦，我是有咧调查这件代志，而且我会赶紧找出真相。安尼我就免浪费时间，甲江宏杰伫遐高高甜，会当好好专心经营我甲林志文的感情。Coco， 你真是劲爆的呢！想袂到你要放弃志文哥哦。我问你，我为什么要放弃？林志文即马无某无女朋友，我嘛单身。我哪看到人才女貌遮尔啊速配？上重要的是，我是全世界上适合伊的人。你安尼讲对唔对啊？安尼阮兜嘉文是要安怎？嘉文是志文哥的梦中情人，以前志文哥嘛甲嘉文告白过啊。既然是梦中情人，那那样就是活在梦中。不过我无共款啊，我也是实实在在、真真正正活伫林志文面头前，看会到、摸会到。而且，若是互伊加一点仔时间了解我，伊就发现伊爱的人是我，毋是吴嘉文。搁再讲啦，吴嘉文毋是一定当面拒绝伊啊。毋是，你讲我甲小可伫这件事外口偷听到，其实嘉文并无甲我讲互死啊。伊对志文哥毋是无感觉呢，伊只是感觉时机毋对。你安尼讲就对啊，爱情就是安尼，对的人，毋对的时间，同款是无彩工无路用。啊，毋过你对志文哥来讲，就是时间对啊，人毋对。我直接讲，志文哥爱是温顺的嘉文，毋是你敢爱敢恨的 Coco， 你毋是伊的菜。你安尼讲要哪会公平啦？蔡韵如伊就毋是啥物温顺的查某啊，而且人品阁遮尔歹。林志文共款爱过伊，甚至阁带伊做某呢。迄是因为迄个时阵，伊还不是在嘉文啊，所以两个人无法度比较嘛。共款的道理啊。林志文是在吴嘉文的时阵，我还袂出现伫个性命内底。Coco， 谁知你啦？我讲袂过你啦。我毋过我拜托你，你看你地工遮尔好，你敢一定爱甲嘉文抢？谁讲我要甲伊抢啊？我若是有心要甲伊抢，伊敢抢会赢我？我甲你讲，我是真心欣赏林志文这个人，而且我嘛算是给伊一个机会，会当诚实面对家己心内的感情。你讲我就是真的同款呢。我甲你讲，就是别日感情，志文哥就是心有所属，所以我拜托你，别去破坏伊。啊，搁有，我讲你真正等于想要甲嘉文竞争心啦。啥物叫做破坏？伊两个还无做伙啊啦。啊，搁有，我已经讲啊，我若真正要甲伊抢，伊抢袂过我。我真正想无呢，你为什么一直反对我去争取我甲林志文的感情哈？因为我不希望志文哥受伤。宝娜，
你讲啥？志文哥又搁受伤啊？是发生啥代志啦？林志文规昨好好无代志。Coco，你哪会伫遮？我是要问这个查某，刚才我阿姨人伫倒啦？所以恁两个人讲了无欢喜，你冤家哦？若无气氛，哪会遮尔歹？无啦，无就无嘛！话甲遮尔大声，害我带一个插一个袂记的蔡崇仁探听到的消息。小可，你讲啥？蔡崇仁叫探听到，阮阿姨人伫倒啊死？你哪有较早讲的啦？哎呦，毋是啦，宝娜，是蔡崇仁做病历追踪，发现嘉文姐的宝宝拄出世的时阵，半无呼吸心跳，后来经过医生抢救才救回来。啥？你讲我的客囝出世的时阵，蔡成文就无命？是啊。那安尼这件代志，上早嘉文连讲都无讲过。蔡崇仁有讲，差一点仔失去囡仔，对一个做妈妈的人来讲，打击伤过大，半暝想到拢会惊吓。所以蒋文杰真有可能是惊一想到就会伤心，才会讲话拢无爱讲。嘉文人就是安尼呐，啥物代志拢家己担。但是这件代志万一讲出来，无得靠生活来压力，就会遮尔大。蒋文杰哦，就是迄种啥物苦拢吞巴来的个性。嘉文家己一个人，是要哪度过迄款日子啊？我只要想到是我的客囝呢，伊若是雄雄，我都喘气啊，安尼我的心脏想着敢若噗噗菜，就要惊起来共款。Coco，你是安怎面色哪会遮尔歹啊Coco，你敢有要紧？无代志啦，我可能是偏头痛，镜头又搁压起来啊。恁讲你的，我来洗手间。